你好，今天我来帮一位地产经纪朋友来修一个空调。那么我们这边的气温，现在的室外气温呢是摄氏4度啊。本来这个天气是不大适合修空调的，因为它这个工况啊就不对。但是这个房子呢马上就要卖了，所以呢经纪这边说一定要帮他的忙，把这个机器搞好。那我们现在就来看看这个机器是什么情况。我们先看看它的这个电闸的盒子，这个是它的 disconnect 啊，叫做，看看它里面有没有开。那它还是合上了啊，不知道有没有电。这个看它的位置是合上的位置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把这个机器盖子打开，看看它什么情况。这个里面呢是它的 contact， 我们先用螺丝刀试试看它会不会动啊。不动，它不动的话，我们就要量一下它的电压啊。这个读数是 1.73 伏啊，说明它那个电闸那边没有合上，或者是没电过了。那我们现在去看看那个电闸。我要看一下它的电闸，它没电。然后我再把外面这个给打开啊。好 ，AC 这个是吧？对，现在也是关的。现在也是关的。OK。那我们再去外面再看啊，它有可能会跳啊，或者是不跳啊，不跳就咱们就对就好了。现在压缩机动，风扇不动了。现在压缩机是有声音啊，但是这个风扇不转。现在压缩机有那个风扇不转，我用个螺丝刀来拨一拨它。这个风扇马达是锈死啊，那所以这个马达可能需要换一下。啪，我们这个电机已经买回来了哈，那我们现在呢就要把这个电机给换上去。我已经把这个风扇的 motor 换完了，你可以看到现在那个叶片在里面，那个 motor 也是新的。那我现在把它开起来，看看它转不转啊？所以这边这个马达已经换好了，就是现在是工作的啊。好的，拜拜。